一个月没有见球球了，出月子中心第一件事就是来接他。我乔装打扮了一下，看他能不能认出我来。你粉丝吗？艾玛，这粉丝好眼熟啊。球球看懵了。你是我铁粉吗？妈妈。你咋才来接我？哥把我想死了。我们回家见妹妹啦。我又来了。记得点赞我。小朋友这是怎么了？小乔，小朋友怎么不开心？我们跟乔乔一起走路好不好？来，乔乔，哎，有开心吗？来来来，乔乔，我们握个手好不好？可以握。乔乔，他可以摸的，他蛮乖的。没关系，我们家爷爷宝宝。小朋友，你又干什么呀？哎，要跟他玩，小屁孩随意玩。滑板给小朋友看。Ride it in the moon。Ride it in the moon。球球又带你逛车展了。12月10日到12月18日，来凯德西城。球球带你逛车展哟。我先走一步啦。到时候不见不散哦。一小姐姐，还有吃的，快给我！好了，快给我吃！小姐姐的零食可真香呀！小朋友，你说什么呢？还有吃的吗？快来给你表演吧！I will always remember the day you kissed my lips, light as a feather. 你们猜我会不会掉下去？ Just like this, no, it's never been better than the summer of 2002. Ooh, we were only 11.这里风景不错。哈哈，让你们失望了吧？什么？五麦？五麦？可以摸，可以摸。走，我听，你摸呀。哎，他好说话，他好说话，他训练的，他很厉害的。我们特级训的，我们不卖狗，我们是养狗的。啊，你们是训狗的？我们不是训狗，是普通的养铲屎官。我可是妈妈小宝贝。我滑板去了。爷爷，这是干嘛呀？你还带个东西过来看看，你是把超三带过来的？把超三拿过来干嘛呀？还把超三拿过来了，估计是想去补充营吧。我们带来水果嘞。
咋嘞咋嘞，出去玩嘞。下雨的夏天傍晚，我都会期待唱歌穿黑，把星星都吵醒，月光晒得很凉快，都是这样回忆起来，第一次告白尬得我看，可装了很哲学的你其实很可爱。咦，这狗咋回事？闻我干什么？闻一下咋了？你可真小气，你还敢说我？说的就是你。你别跑啊！你就是小气鬼。我要生气了。你来打我。哎，我不和你一般计较，我表演去了。惨死怪，小滑板第一天。太慢了你。你这巨富滑板渣渣，我走了。小陈，来我把韩姐来，他干嘛？他说因为他很乖。小陈，你还跟当兵呢？你跟当兵呢？赶紧带上一个来，带上个老带上个老公来。真的吗？小陈。给你介绍个老公，介绍老公好不好？我把那个链子下下来啊。你先介绍再说。看到我技能没？记得给我介绍帅哥。再看我没？你们有喜欢我的吗？3, 2, 1, 0. その腕は絡むことはない、いつの間にか人に奪われて始まった。这姿势摆的可以吧？瞧瞧，快拍。跟上没？